今天调一个东风日产的太空金，首先找出原车配方，按配方加银粉，加黑色，加金珍珠，加双雪白，加玫瑰红，加蓝色。好，现在搅拌均匀，跟原车对比颜色，跟一块色板，颜色非常准确。把油漆灌进补漆笔后，轻轻地拧开笔盖，取出毛刷，刷涂在油漆破损的地方。现在修复就完成了。